那个导演拿了一箱东西进来，鬼鬼祟祟的，不知道怎么了。走，我们现在去看看他到底要干嘛。导演，你在干嘛？会开箱做准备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欢迎来到一兰食堂。今天的影片跟以往的有那么一点不同，今天我们要来开箱啦！所以今天要开箱对吧？对，伪开箱，因为之前被导演开过了，又重新放回去，用胶带粘上了。不是仪式感很重要OK， 那我们接下来开箱吧。没错，我们收到了品心素食寄来的酱料和面条。品心素食是一家来自马来西亚的纯素食餐厅，他们有在他们的官网上售卖他们家的产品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我们第一支素食料理的影片？我们跟大家一起学习了南洋素虾面，很多人都说很多工啊，材料很难找，那怎么办呢？这次我们就要介绍大家好康，我们可以到品心素食去购买他们的酱料和面条。链接呢，我们就会放在下方。将已浸泡10分钟的拉萨面放入锅里，用中小火煮熟。倒入230毫升的水，用中小火煮开后，倒入3汤匙的冰城阿萨姆拉萨酱，搅拌均匀。将汤底淋在面上。然后放入辣椒和薄荷叶，摆盘上桌啦。现在将面条放入锅里，然后加少许的食用油，用中小火煮熟。倒入250毫升的水，用中小火煮开后，倒入3汤匙的冰城咖喱酱。再倒入30毫升的豆奶，搅拌均匀。将汤底淋在面上，然后放入薄荷叶，摆盘上桌啦。现在将面条放入锅里，然后加少许的食用油，用中小火煮熟。倒入250毫升的水，用中小火煮开后，倒入3汤匙的冰城福建面酱，搅拌均匀。将汤底淋在面上，然后放入薄荷叶，摆盘上桌啦。现在将面条放入锅里，然后加少许的食用油，用中小火煮熟。倒入250毫升的水，用中小火煮开后，倒入3汤匙的泰式清东阳酱，再倒入30毫升的豆奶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就将汤底淋在面上，然后放入薄荷叶，摆盘上桌啦。详细的懒人料理做法就在下一支影片哦。现在我们就开始试吃啦。这个味道还蛮好吃的，有点酸酸辣辣这样，就是有东阳味哦，还蛮入口。如果东阳不是东阳味的话，你觉得东阳是什么味道？可能太淡了，有没有？我觉得它很够味。我们的面条也是用那个品心素食的，我觉得它的面条，很 Q， 蛮好吃的。接下来我们来试这个是冰城福建虾，不是冰城福建面。
它是不是少了一个味道？没有那么辣。那我们试一试它的麻辣鸡粒。麻辣鸡粒。Hello， 麻辣鸡粒，哎，一点麻辣鸡点麻辣鸡粒。也刚刚够味了一点。刚刚会。就加了麻辣酱过后，就我觉得很好吃，因为我比较喜欢吃比较有一点带辣的。我的感想是加了麻辣酱其实是真的是蛮好吃，然后会稍微辣了一点，然后我的有差吗？其实这个食谱呢，它是我看到2种食谱，一种是放3汤匙还是4汤匙的酱料，然后另外一个食谱是放5汤匙的酱料。你就先 try 看这个3汤匙的酱料先，结果煮出来有点淡，所以你们要加多4到5汤匙的酱料，这样就不会不是就是用4到5汤匙的酱料，可能会够味一点。好，那么我们 try 第3个，就叫 Penang Asam Laksa。它没有那种糖 Q， 很 Q。在煮的时候，它的渣是蛮多的。我没有吃过真正的阿萨姆拉萨，我觉得这个味道我还可以接受。你看到这个一丝一丝的吗？有，好像有一种鸡蛋的感觉。放心，这个是 vegan。这个叫什么面？冰城咖喱面。我觉得这个咖喱可能真的是有点淡，可能你可以在这个酱料的部分可以放多1到2汤匙，就是变成本来我放3汤匙嘛，你可以放到4到5汤匙。刚刚我们有 try 了放这个麻辣酱，对，但是千万不要哦，它有一个特殊的味道，它会很抢味。什么感想？我觉得它这4个酱料里面最好吃的是东阳。然后味道比较淡一些的就是 curry， 可能你可以加多刚刚我说的嘛，1到2汤匙，反正它的味道就很好吃了。因为这些酱料啊都是我们第一次收到来自品心素食的酱料，所以呢我们也是第一次煮，照出它的食谱来拿捏那个酱料。它这些都是没有葱蒜，也没有纯素，它是纯素的。纯素。如果住在槟城的朋友们，如果你们想吃的话，你们可以去他的店。它有店在槟城。那么小兰，我有另外一个问题想问，就你有做过东阳酱虾面，你觉得品心的比较好吃呢，还是你的比较好吃？这个是不能比较的，因为我觉得味道上是有差别的，因为他们有做他们自己独特的味道，然后我做的呢又是方法不同，所以味道也不同。我觉得各自有各自的味道。比如说东阳酱，我就有2个都很喜欢吃。OK， 我们的介绍片就介绍到这里啦。如果想要看我们用这些酱料做出什么创意料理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们知道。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那么快呢？对呀，要不然还要有什么内容？哦，你们也想要这些酱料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既然这样，如果你们在这支影片的下方留言处回复你们想要抽奖，并且这支影片有1000个赞的话，等一下，1000个赞未免太多了吧？对，只要有1000个赞，我们就会把这个品心素食的酱料送给大家。如果你们想要抽奖，抽奖？哦，不是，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别忘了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动态。还有，别忘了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。我们下期见，拜。